大概会是我们这个数字大概是会降到200万、100万左右这样子，然后随着到我们这个青少年的时期的时候会降到大概40万，然后呢，所以呢会随着也就是说卵子的数目是跟年龄成一个负相关，好、这个就是要告诉大家说，你的卵子其实是怎么讲，一直随着年龄在不停的就是说使用，然后会随着年龄的关系而造成一个卵巢的功能会逐渐的衰减这样子，所以年龄是一个非常大影响女生生育的一个挑战的一个关键这样子。哦，好，来我们下一张。好，那这张我们大家吴医师这边有提到说啦，哈，就是说年纪真的是讲白一点，就是说女生一个很大的敌人啦，哈，不但会影响怀孕率，而且呢会让胎儿的活产率、有产几率及这些染色体响的机会反而会增加。哦，所以事故呢，我们现在就有想到说，现在的生活条件，我们就是说随着这些生活形态的改变，好，那可能我们自己面对到的病人是说，发现晚婚的族群越来越少，甚至有一些工作上面事业有成的女性，她很有成就，但是她怎么讲，还没遇到 Mr. Right， 所以她非常担心说，在我之后我想生小孩，可是我还没有到结婚，那我又担心我的卵子不 OK， 那我该怎么办才好呢？所以我们现在就是说从既然有冷冻胚胎的技术之后，我们开始想到说，是不是可以把卵子冷冻当做是冻孕一样这样子来做之后怀孕的一个准备。好，我们看下一张。好，所以呢，那个冷冻卵子啊，什么样的人可以冷冻啦？当然就是如果说像我刚刚讲的这个我们英文叫做 social egg freezing， 然后就是说为了一些生育计划，考虑冷冻卵子的这些女性朋友们，或者是已经年纪很。就是说已经拿起报了，可是他还没有到迈入婚姻的阶段，因为其实台湾的法律，你要进到人工生殖这个步骤是必须要婚姻的这个，就是说你一定要结婚才可以进到这个步骤这样子，那或者说年轻但是你的卵巢功能不佳，就是大家知道的，有时候会用 AMH 或是说抽血以及照超音波来评估你的卵巢功能这样子，或者是说甚至像有一些。刚讲的一些乳癌患者，或是说甚至一些癌症的患者，他准备要开始接受这些化疗或是癌症的治疗之后，他这些接受治疗之后会影响他的生殖细胞，所以他可以预先把这个卵子做冷冻起来，或者说甚至一些子宫的缺陷以及或者说像甚至有一些男性的因素等等，都是一些我们考虑规划冷冻卵子的一些候选对象这样子。好，那这个我想大概。大家应该也会有所认知啦，就是说冻卵的流程其实跟我们在进行 IVF 取卵的流程其实是一样的，在之前会开始做一些评估，那包括抽血，以及超音波，还有定期的问诊这样子。那之后呢，就开始进行我们的疗程的排卵针，一般来讲大概都是月经第2到3天，然后就是我们常见的这个 protocol 而言啦，那当然。时机成熟之后呢，就开始打破卵针以及进行取卵。那取卵之后，我们当然就是取出了卵子，那就是会看它卵子的等级，那基本上是如果等级是 OK 的话，我们习惯全部都会把它就是冷冻起来。好，那我稍微提一下啦，冷冻的技术这其实在1776年的时候，最早是一个意大利的学者，他发现说他就发现奇怪那个马在那个冬天的时候他突然意外的觉得说那个精子冷冻起来，然后呢再把它解冻，那个精子还可以活所以他们想到说所以在冷冻下面可以让这些就是说活体的这个细胞啦暂时做一个好像休眠的状态。之后再把它回温之后，它还是可以回到正常的活力这样子。那所以之后的后人再把这个步骤应用在我们的胚胎上面。所以一开始我们是先朝这个冷冻胚胎，因为试管婴儿的测量技术，就像刚刚胡医师有讲，其实到现在已经大概有30几年了这样子。那后续也开始从冷冻胚胎的角度再开始延伸到说，或许我们生殖细胞这个卵子也可以进行同样的步骤，就是让它成为一个什么卵子的好像睡美人一样这样子。好，那我们呢？那开始先谈到了那关于这种冷冻的步骤啦我们先讲这个冷冻胚胎开始啦那包括说这个冻胚啦我想大概对于这些冷冻解冻的一些流程，大概可能大家也不会陌生啦那
关于说一个影响胚胎的这个冷冻的这个品质的好坏啦当然是跟说你在冷冻的时候那个胚胎的分裂时期有没有一样我们通常冷冻的时期是第2天就是第3天，那甚至现在就是说如果我们在做 BGS 的话，那个第5天然后胚期的时候也可以做冷冻这样子以及冷冻前胚胎的品质那我们有在做疗程的时候之后植入应该都会给一张胚胎的照片图那上面都会甚至就是会告诉你们那个胚胎的等级是怎么样，好坏是怎么样。那当然，等级越高越漂亮的，碎片越少的，那它冷冻的品质、解冻的品质就会相对而言是比较好的这样子。以及冷冻跟解冻的技术。那目前来讲呢，其实这个我待会会提到说我们现在所谓的玻璃化冷冻，是目前比较普遍的技术这样子。那实验室的稳定度，像刚刚你们就爱群诊所的袁教授主任都有介绍过的以及这些技术人员的操作的熟练度啦，那都是就是说也是影响这些胚胎的一个冷冻的一个重要的关键好，那再来就是说冷冻胚胎的植入数目啦，那一般来讲，甚至我们临床上面发现有的 case 就是就是说你会发现它在一般正常新鲜的胚胎植入的时候那怀孕率有时候不见得那么理想。可是呢，一旦进到冷冻周期之后，因为冷冻周期就是说不用再重新进到排卵针疗程可能你到内膜的状况都稳定之后，再把胚胎当时冷冻的时机跟你要植入的时机做一个 match， 解冻之后再把它放进去。那通常啦。这个冷冻之后再解冻的这个胚胎数目是说原则上数目是比较多，那你的怀孕率当然是比较好的这样子还有刚刚我强调的这个年龄年龄是真的是一个比较影响的因子关键这样子好，那藉由这个冷冻我们刚刚有提到说，不论是冻胚或是冻卵，我们比较担心是什么？因为很多人都会想说，那你知道把我冷冻之后解冻，那个会不会，就是说我比较担心说解冻之后这个胚或是这个卵还能不能使用？我们先来讲一下。冷冻就像我们大家讲到说，好像你把一颗水果然后放到冰箱里面，它是不是很像会皱缩、会脱水一样这样子？那你在解冻之后呢，最怕这种温度的迅速的差别，就影响就是说细胞里面本来是还有很多水。如果你冰晶形成是越多的，它其实破坏力就会影响是会越大。以及这个。包括你要开始冷冻之后，那个渗透压值、水分渗透压值改变，以及这个温度的变化，这个都是会让胚胎在经由冷冻跟解冻的这个过程之中，会比较担心会造成的伤害。好，我们下一章。好，那我们接下来就有提到说，这标题我本来应该是那个玻璃化冷冻来，就是我们讲的。那就是说我们现在冷冻的技术，最早开始是所谓的慢速冷冻，那慢速冷冻我们发现说，第一个效果可能不如后面的这个玻璃化冷冻来的好，而且它的时间需要的会比较长。那什么叫做玻璃化冷冻呢？目前都是广泛的使用在卵子跟胚胎的冷冻技术上面，也就是说，用很少量的这个高浓度的一个溶液去。加在胚胎里面，以及快速的成降率，然后呢，就是让这个细胞像脱水一样。我常打个比方，就像说你把一个葡萄含的水分，迅速脱水放到冰箱里面，它就是一个葡萄的冰块这样子。所以呢，那因为你这个浓度是高浓度的，以及你的降温速率是非常快的，所以你细胞里面会呈现这种很像粘稠跟不形成冰晶的这种玻璃这就叫玻璃化冷冻。好，这种好处是什么？在这种负196度C胚胎里面，这种技术呢，可以避免说像我们以前经由慢速冷冻这种说 freezing 所造成这种冰晶的这种冰冻伤害这样子，所以它其实慢慢的现在已经取代这种慢速冷冻的这项技术了，而且操作方面你会发现它会比较快速。这个对技术人员来讲，所以熟练之后你发现操作技术快速的话，这个是相对也会比较好这样子。而且呢，现在后来很多配合发现就是说以这个玻璃化冷冻的技术来讲的话，相对于慢速冷冻，它卵子的这个存活率及后续的繁育率是相对提高的。好，我们来看下一章。那这张卡通图啦，这个主要是说大概讲一下说这个冷冻我们就是稍微把它
图表化。好，这个是讲冷冻卵子的部分。好，就是说我们把卵呢取出来之后呢，它会放在这高浓度的培养皿里面。好，那当然这个就是给大家稍微了解一下哈。所以就是说我们在实验室里面是怎么样的操作的？好，会放到就是它就是会有一个很像玻璃的管子里面这样子，然后呢之后会进到这个负190度 C 的液态氮里面去让它休眠，去让它静止。那等到需要开始使用的时候呢，也就是这样子的步骤，整个再逆洗一次，和温到37度 C。好，那等到等一下我会有一张图，就是说我们冷冻的卵子在显微镜下是长什么样，以及之后它在回温之后，很像水分脱水了，变成葡萄干，然后再给它加水之后，又回到一个漂亮的葡萄是一样的，这种很像模拟这种图片是有的道理。好，我们看一下下一张。好，这个我稍微列一下说，包括那个卵子的在冷冻之后以及解冻之后的那个显微图啦。那其实卵子啊，我们看起来就是很像一颗太阳一样。那正常的卵子其实还会再分等级啊，有分比较成熟的，以及说就是进到 M2，就是所谓减数分裂第2期的那个是比较好的状况的卵子，以及不成熟的卵嘛。那当然就是说能够取出一颗漂亮的卵，它才能够耐冻。这个才是我们所希望的这样子。好，我们看下一张。好，那我刚刚有讲啦，很多人就会想说，那这个卵啊，其实跟冻胚的道理是一样的。那个卵冷冻起来之后呢，后续人家会想说，那你一直放在那边可以冰多久啊？其实目前的冷冻技术来讲的话，都一直甚至冻胚一样，都一直让它存在这个液态氮底下是没有问题的。等到我们实际成熟需要使用的那一天呢，我刚刚有讲，就是刚刚冷冻的步骤，我们把它逆行，重新操作一遍，回温到37度下一吸一下之后呢，就开始进行这个所谓的试管婴儿疗程精卵受精，然后呢就开始选择看之后阶段像我们胚胎植入的疗程一样，就是看到分裂到第3天或是第5天的胚胎的进行植入这样子。那这是从我们从一个冻胚的角度来去看冻卵。那其实很多人都会就是说会有一些疑问说，那这种冻卵的技术啦，那我比较担心是说，那之后能不能怀孕这样子啦？那目前就是说，现在国内啊，已经开始也有很多家不孕症试管婴儿中心，慢慢的在做这一块。就是说，这些是提供一个考虑的方法。那我们现在的技术一直在改良，提供这个方法之后呢，那之后那个比较担心的是说啦，你那个卵子会不会因为解冻之后啦，能不能让怀孕率就是维持一定的水准啦？那这个就是要看说当时的那个卵子的好与坏，那以及说后续呢，包括卵如何去让卵能够品质达到优良，或者是说看看有什么方法可以给它受精率，那当然这又是另外一个话题这样子。好，那我下一章呢，当然已经就要强调了，就是说，就像我们这大家包括之前分享的很多经验，以及很多医师他们的知识分享，那我想很多一再的强调就是说，不论其实影响很多，影响那个胚胎的品质，以及怀孕率啊，还有卵子的着床，还有胚胎的着床，那其实很多关键，那不过卵的好坏其实是比较主要的，而会让卵的品质所受影响的话，那当然年龄是占一个蛮重要的成分啦，那当然其他包括说年纪大，让卵的细胞质里面的粒线体的功能退化，还有包括说一些环境的因素，都有可能会影响这个卵的品质啦。那我们就是说，刚刚之前也有一些强调说，从饮食方面着手，或者是说从一些生活习惯或运动的改变，以及配合一些药物的治疗，能够达到让卵的品质提升，进而可以让胚胎的品质提升，这个都是需要努力的一个课题，这样子。好，那我们下一章。我想啊，因为我在网络上面啊，既然说受到一些软妈妈的角色，就找了一张很像那个鸟在守护那个你的蛋一样啊。我想大家都是说这个团队啊，以及我刚刚有讲洪医师说 God bless us 不是只有义务而已嘛，因为其实站在就是说我们是站在这个不孕症
医师的角度来讲，然后就是说，不是觉得说只要你来看我是跟你是一个医病关系这样子，我自己是觉得啦，我会把大家当成是朋友，就是说好像从看着你，就是说跟着你一起努力的，而不是说只有把你就是好像看着你有困难我就帮助你这样子，而是就是说，我想这也是爱群的宗旨啦，就是说跟着大家一起就是说共同成长，然后呢。我们的共同的希望就是说，也是看到大家能够有一个圆满的家庭，像刚刚那个一样，历经这么多的这个辛苦啦，就是说能够看到好的成果，这个也是我们在爱心的角度所最开心跟最欣慰的事情，这样子啦，好，那因为这个时间超过，所以我大概就是简短的讲了一下，然后那我想后续还会有很多座谈会的机会，都可以再做进一步的一些更细部的分享这样子啦。那当然就是最终的目的就是希望能够大家众讨论这样子。OK， 好。